我叫大姚，我是淘宝全球购买手，现在在印控克什米尔地区，希望我们尽快的替他们出货，然后他明天后天就要把这货都运走了，就要运走，他不再放在克什米尔了，因为现在这边的局势很紧张。然后这条是个淡，这条是个柠檬绿。那全世界最好的围巾呢，都是自己克什米尔的围巾，都是用纯天然植物提取的染色剂进行上色。在克什米尔，这件工艺在他们这里已经传承了2000年。35岁的角哈拉正在纺线，他从15岁开始纺线，到现在已经工作了20年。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把羚羊羊绒纺制成羊绒线的一个过程，他手里拿的呢就是羚羊绒刚采集出来的。角哈拉的旁边是他的同事萨比亚，萨比亚今年32岁，15岁就学会了织布。咱们平常说的那个卡其色原色，就是这个没有经过任何染色的。它现在呢是在做调色，在一会儿要做一个调色的那么一个过程。大家现在看到呢，就是羚羊绒整个一个染色的过程。目前看到的是一个沸水，然后先染色5分钟，紧接着呢是用冷水漂洗。然后手工的脱水，把它最后把它晾干，总共需要一个这样的过程。他现在只有最紧急的围巾才会绣哦。1月21日，我们来到了大师级匠人哈森老爸爸的家里。哈森老爸爸今年已经75岁了，他有60年的从业经验。从10岁就开始学艺，到了他14岁正式出道，开始绣制围巾。你看他这么细哦，都在认真。大家看到没？这么细啊，他手里的这套围巾呢，现在已经绣制了1年了。我以为就要完工了，但他告诉我，最少还要6个月。Hello， 成了。